咳嗽变异性哮喘呢，根本不是病，只是气道发生的求救信号。真正有良心的医生啊，才会告诉你这些真心话。大家呢一定要花40秒啊来看完这条视频。咳嗽哮喘呢会越来越少发作的。其实啊，85%的咳嗽变异性哮喘呢就是硬生生的拖出来的。所以呢，调理根本不复杂，更不用花大价钱，你就记好这2个药，副作用小，安全。我再发最后一遍，大家记好了。第一个，盐酸苯卡特罗，它是支气管扩张剂，主要通过刺激肺部的贝塔受体，让处于痉挛状态的支气管松弛下来，并且呢，同时扩张气道，让氧气更顺畅的进入肺部。像支气管哮喘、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等因气流受限导致的症状都是实用的。它起效比较快，通常呢5分钟之内就能起效，药效呢能够维持6到8个小时，尤其在睡前用能够有效的预防凌晨的高频哮喘发作。第二个，布地奈德，它属于鼻用的糖皮质激素，主要是抑制气道黏膜的过敏和炎症反应，去预防下一次咳嗽的发作。你记住了吗？